然后我们今天从天庸城下来，再聚，然后还能站在一起，也觉得非常荣幸，谢谢大家。10月14日，金鹰奖终于落下帷幕。在众多男女演员中，李易峰和迪丽热巴获得了最具人气男女演员奖以及观众喜爱的男女演员奖。原本以为迪丽热巴担任金鹰女神后很难再夺得视后、人气水晶杯等大奖了，但热巴不但凭借漂亮的李慧珍夺得视后，还在人气演员投票中再一次战胜杨紫，夺得人气水晶杯，成为本届的双杯女王。男演员李易峰也凭借与周冬雨主演的《麻雀》打败了胡歌，夺得了视帝，在人气男演员投票中也以绝对的领先优势获得人气水晶杯，也是拿下双杯大奖，恭喜迪丽热巴、李易峰。而作为新一届视后视帝的迪丽热巴和李易峰，在新的一年同样都需要有更加优秀的作品，才能够依旧赢得观众们的认可。这次的金鹰节的奖项只是他们继续前进的鼓励，希望这两位可以继续努力，越来越好。